卵巢癌末期案例。有三句话可以形容：受惠、分享与感恩。重生第六年了，重症病患的名词已成过去式。六年前检查中发现我是卵巢癌末期，经过了开刀、化疗八次，化疗过后的后遗症，手脚末梢神经麻木，我连走路、端汤都有困难，吃止痛药吃到胃溃疡，打化疗打到高血压，牙床松动，眼睛出血等，像是一个废人一样的。化疗后的后遗症又在2011年的8月，因为脊椎压迫到神经，坐也不是，站也不是，到处看的西医、中医、复健都没有效，心里害怕又要开刀。善缘的朋友介绍我来到了原始点基金会，经过几次的按推、温敷、喝姜茶，短时间脊椎好了。因为自己是重症病患，我开始认真的去执行原始点疗法。在基金会师兄的帮忙下，按推，我用暖暖包24小时的执行温敷，每日喝姜茶，体能有很大的改善，有了体力与精神，我当时就留下来基金会当志工到现在。愿我将个人在原始点的经验与受惠分享给更多人，让原始点张医师的大爱精神传播给更多人分享。我都用这样的精神鼓励病患跟家属，我可以好起来，你也可以一样。记住，要健康一定要运动，心情要放轻松，配合原始点的按推、温敷、喝姜茶，你一定会好起来，跟我现在一样。记得好起来要回来基金会当志工哦。生命最大的意义就是服务，能做服务就是一种幸福。不管在家里或是在外面工作，基本上要来当原始点的志工，要有爱、慈悲，要有一颗热忱服务的心。参与志工的服务，也必须遵守基金会的志工守则，重视伦理、纪律，彼此尊重，分享经验，热忱的付出。基金会是一个学习与自我成长的一个好地方。